这是静晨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，《蒙特利尔》2007年5月，《唐诗三百首·卷二》第65首诗：石鱼湖上醉歌并序，作者袁阶。慢熟以供甜米酿酒因休暇，则在酒于湖上拾取一醉，欢醉中聚湖岸，隐蔽向于取酒，时访在之，便引作者亦宜以巴丘，着于君山之上，竹子环洞庭而坐，酒坊泛泛然，触波涛而望来者，乃作歌以偿之。石鱼湖似洞庭，下水欲满君山清，山为尊，水为沼，酒徒历历作舟鸟，长风连日作大浪，不能废人运酒坊，我持长瓢作芭蕉，酌饮是作以散愁，又作倒。完。 LibriVox 的录音都是公众所有的。